你们知道现在找一个工作有多难吗？就在我这个3线城市，我之前月工资1万左右，然后呢，因为我所在的那个公司欠了有3个月的工资没有发放，我想着那个招聘信息上有那么多招聘的公司呀，我就重新找一个吧。当我提出离职之后，我投了无数个简历，等了1、2个月，只有一家给我打电话，月薪4000，我接受不了，我就给他挂了。谁知道我再等了1、2个月，依旧没有一家公司给我打电话，实属无奈，还要生存，咱就去这个公司上班了。现在我一个月工资4000块钱，我现在冬天连敢去洗浴中心洗个澡我都不敢。前一段时间呢，我们公司这个缺一个保洁，刚刚发出招聘请示，一个月2000块钱，立马有一个01年的小伙子联系，身高1米8，就要来干保洁。我说你还有没有其他技能了？他说他还有电工证。我说现在不缺电工，要不你稍等等。他非要入职，就要从保洁干。我说我们的保洁不光干保洁，8个小时干完之后还要干绿化，很累的。他说能接受，现在他已经入职了，一个月2000，干得可起劲了。哎呦，今年挣钱怎么这么难呢？伙伴们，你们找到工作了没有呀？哎。我是今年7月毕业的一个本科应届毕业生，我结合了我自身的情况，还有我大学同学的一个情况，我发现我们现在都有一个共同的现状，就是我们找不到工作。首先，我们出生的那一年基本就是01年、02年、03年，我们从大学出来之后，依然没办法独立生存，还得靠父母的资助。现在我们这一批人，10个人里面可能只有2到3个人有工作，这2到3个人中，还有1个人干的是这种销售类型自己不喜欢的一个工作。虽然我们的父母不会去催我们赶紧去工作，但是我们父母他们有一个思想，只要我踏实肯干、勤勤恳恳，就一定能成功。但是这种思想现在已经不是一个正确的思想了，而且我们面对这种思想压力非常大。回到家之后，即便我们想跟我们父母诉苦，但是很少有父母能和我们同频沟通，因为我们的父母普遍会忽略时代对这一批人的影响，就导致我们这一批人进找不到工作，退的话又无法和家里的人进行彻彻底底的这种有效沟通。我们现在感觉真的好难啊！给你们看看这上海找工作有多难，这个是我昨天投的简历，差不多有200多份，加上其他平台的，没有一个面试啊，没有一个人邀请面试。你要说要有一技之长，我之前是做财务的嘛，也算是有一技之长吧，也不是说就一点点都不会的那种，就基本上我也干了差不多好几年，没有邀请面试的。我之前找工作的话，差不多一天，找个一天投个20份里面，最起码也有1、2家可以面试吧，就会邀请面试。这个我投了200多份，没有一个邀请去面试的。有的他就问你一堆，问你工作经历啊，问你是否离职啊，是否在上海啊，还有就是说能否接受他那个工作地点啊，就问了一堆，就是说你基本上都符合。但是完了之后他就没下文了，他也不说话，也就是说有的他就说简历要筛选，要符合就给你打电话。不过从昨天到现在也没有打电话的，就这样，目前就是这么个情况。不是现在找工作都这么难的吗？就我今天去应聘了一个销售的岗位，刚开始沟通的时候，他让我把我的素颜照还有生活照正面侧面的全都发过去了。发了之后呢，他给我打电话，他说你好，你下午可以过来面试了。我说好的，然后我就噔噔噔的去了。去了之后呢，他跟我说今天这个面试要由老板亲自面，但是老板现在在接待一个重要的客户，下午还要赶飞机，他让我直接去隔壁的一个酒店的大堂里面去。那我想着嘛，反正都是本地的嘛，也没什么怕不怕的，我就去了。去了之后呢，等了一会儿，老板终于下来了。一开始问的问题都很正常，比如说他问你什么专业的啊，你的期望薪资是多少，你以前有没有过类似的工作经验。然后我就实话实说，我说老板，我这个应届毕业生，我也不奢望多高的什么工资，都无所谓的嘛，对吧？能有个工作就不错了。然后后来他的画风就开始
不懂是不是觉得我好欺负啊？画风就开始偏了。他问我，他说你有没有男朋友啊？之前谈过几个呀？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我就说老板，这是我隐私哎，不方便说。然后他愣了一下，他说哦这样啊。然后他就开始问其他的工作方面的问题了。他问我晚上能不能接受应酬，就是这样子，是这样，能不能接受应酬？我说可能不太行哦。我说因为毕竟对吧，我这个量也不太好。然后他说你可能不太适合我们的这个岗位，你还太年轻，你不太懂得客户的想法，客户的需求。他说我们做销售啊，就是要尽自己最大的可能，尽自己最大的能力去满足顾客的一个想法。他说你可能还年轻啊，你不太懂这里面的这些东西哈。然后我当时我就觉得给大家分享一下上海现在真实的就业环境。就拿我自己来说吧，我是今年5月份被裁员的，到现在已经失业半年多了，我已经3个多月没有面试了，毫不夸张的说，一个面试邀约都没有。而且这个情况它是出现在我每一天都会高强度刷2到3个小时招聘软件，以及我每一天都会保持5到6份投递简历的情况之下。就是你投小公司人也不看，你投大公司人也不理你，你投钱多的也是这样，你投钱少的人也不回复，就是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到底是僵尸岗位还是说什么情况。你现在可以明显的感觉到现在市面上的这个岗位非常非常的稀少，你刷招聘软件你就会发现，第一个更新非常少，第二个竞争非常的大。我是有遇到过同一家公司的同一个岗位，我前司的至少3个同事他都跟我去应聘了这个岗位，你就知道到底有多可怕。我想着天哪，全职这么难找，要不我去找找兼职呢？我之前是做带货主播的嘛，然后大概4年前吧，带货主播他最低的薪资都要200一小时，就你再低人肯定不干了，而且200它是有屏播，对吧？也不需要激情，也不需要背指标的。那现在大家可以猜一下多少？现在各种各样的招聘软件，又或者说各个通告群里发的都是80到120，再少一点的50到80，就是这么夸张。然后我还不信邪的，我去问品牌方，我说你们这个薪资真的有人来吗？真的有人干吗？我说这个对比咱们之前也太少了吧。他说我们根本不缺人，现在在一个通告群里随便一发，20-30个人都过来加，你敢想吗？这个竞争力真的是挤破头都要往上冲。还有一个最能体现上海现在失业率非常高的，就是你去看周中的商场以及图书馆各种各样的地方的人流，人真的很多，各种图书馆、咖啡店、奶茶店全部都是年轻人、中年人。就现在上海的这个就业形势，你跟那些没在失业、没在找工作的人说，他们压根儿不信。我倒闭了，兄弟们，恭喜我吧，终于可以解脱了，实在是干不下去了，我先撤了，你们继续坚持。我做了10年餐饮，年前我信心满满的来到这个地方，花了13万个 W， 现在转都转不出去。今年到底是什么情况呀？太难了，我到底还要不要再坚持了？5月份之前还没有京东外卖，当时我堂食其实还凑合，可以熬一熬。现在写字楼人根本就不会下来吃饭，外卖我拼不过品牌店，现在堂食直接干没有了。我有一个朋友说让我改成他的品牌店，我真纠结到底要不要改。太累了，我想睡一觉。这么多年没有这么累过，就是在疫情的时候，生意不会像现在这么难做。如果你身边有想做餐饮的朋友，你看到我这个视频，劝他不要再做了，捂好自己的口袋比什么都重要。大学发明了一种新型的剥削工具，就是志愿时长、学分这样的虚拟货币，专门用来兑换大学生的免费劳动力。你不干你就毕不了业，你干了没有人付钱给你，你还得感恩戴德。在整个人类社会群体当中，大学生无疑是最廉价、最容易被驯化的劳动力，没有议价的权利，没有劳动合同，有时候连拒绝这种事情都要犹豫再三。学校跟企业联手编织了一张道德绑架的网，你的实习、比赛、志愿服务、献血、跑腿、端茶倒水，所有的东西都美其名曰锻炼自己，其实就是彻头彻尾的白嫖。你甚至可以看到献血车定时定点的往高校开，大学生还会自己排着队去送，生怕自己错过这些所谓的宝贵经历。这些经历决定了他们简历好不好看，能不能找到工作，所以每个人都在争取做那个最听话、最配合、最容易被压榨的人。大学原本应该是教书育人的场所，但是现在成了白嫖流水线的起点。学校更像是工厂，提前训练学生如何习惯不拿工资，习惯过劳，习惯服从。研究生现在毕业根本就找不到工作，我已经投了4个月的简历，但是没有一个公司愿意收留我，而且现在公司都在裁员，所有公司的人员都已经饱和了。我有一个从英国读研回来的朋友，
今年6月份入职某大厂，结果上个月刚刚就被裁了。所以咱们这种有了学历的人出来也找不到工作，到底该怎么办？我有的时候真的就在想，我上大学到底有什么意义？我大学学的是文案策划专业，每周去那门企业专业课，其他全是马克思、近代史、社会实践课、就业课、创业课，反正就是什么什么都懂一点，结果啥都不精。出了学校之后发现，就我这会儿，其他专业我没上过大学的人都会写一点。我从毕业开始到现在面试了，将近有50多家公司了。有的公司甚至是实习期1份工资都没有的，而且不能转正。我说这是不是脑子有毛病？你要怎么奴役我们？你们以后要每天工作整整8个小时，并且只提供3顿饭加零食，并且只有早上才有牛奶喝，午休只有1个小时。呵呵，你们将会精疲力竭而亡。什么？谢谢你。地球人比我想的还要变态。那么让你们感受真正的恐怖吧！加班只能获得3倍工资，下班会强制加薪1小时，1星期只有1天有心理辅导。儿子，快叫干爹！你放屁，他是我亲爹。我可能有些低估这个文明了。上次我让红蜘蛛组织野餐都给了4倍奖金，不过下面就是赛博特的地狱酷刑了。1年只发3次奖金，并且只有2个月年假。最狠毒的是，你们每4个月才涨1次工资。老爷，受不了了吧？那这辈子就是你的。